臭秋芳是生活中常会当看到的芳草植物，天然的芳葵会当摕来做芳料或者是精油。好不一定银川行龙灯脚站古店客厅，即摆就甲长辈家己制作臭秋芳膏，并互因了解这款植物的知识。阿公阿嬷讲，闻到芳葵，心心拢感觉真爽快，嘛变甲真有精神。阿公阿嬷大家排队，按照老师所教的配方，家己来调配做豆秋芳膏的原料。对这种的豆秋芳植物，虽然长辈因在生活中是常常看见，但要摕来做芳膏，阁是头一摆，拢感觉趣味趣味。大哥，你讲你用假树来做豆秋芳？哦，对，迄、那个功能几好诶。哦啊，真趣味！那这团体参加这个课程哦，哦，加迄个知识啊，各方面拢真好。豆秋芳、芳蜡，啊，搁迄个大麻油，我拢背起来。以前我是较唔知啦，啊，即马吼，即马拢迄呐，像安尼，脚呐弄着吼，啊，堆堆的，甲裹了就好啊。好不一定银川灯脚行龙站，请老师来教士大简单制作倒手芳的芳膏。士大就参像囡仔，对新的事物拢真好奇，自植物知识的熟悉到分工合作来完成芳膏，大家欢迎拢真踊跃。那因为现在刚好是春季，然后我们走在路上，到处家家户户几乎都有种这么好的一个香草植物。那我们运用这个香草植物来做这个香草膏，大家带着一起做，在课程当中做的话，阿公阿嬷每个人都有他们的参与感，他们可以称重啊，他们可以清洗啊，他们可以做溶解的动作，所以大家都有事做，就会觉得在这边很精彩，很快乐。倒手芳的芳气，是大人闻了心情拢真好，阁会使哪做哪讲生笑，互整个活动据点拢是大家快乐的笑声。银川里这个据点其实是，我觉得它是小而美，哦，大概人数都大概15-16个而已，但是大家都非常的团结和谐，因为都在住在这边，那我觉得在这边非常的温馨。之前有些人在还没退休之前是务农。所以其实难免会有一些酸痛，所以其实他们非常喜欢精油这个东西，所以每个礼拜我们都会安排精油的课程来让他们做一些舒压，感受一下比较不一样的一个身心的一个疗法。哦，欢喜喏，人生就是安尼，大家年纪大，大家一起来共同喜乐，啊欢喜，啊就平安，啊就健康。会当抱着轻松的心情，互相结伴来这上课开讲，相信时代因的心情拢会足快活，生活也袂无聊。记者柯恩信采访报道。